好，如果我们现在把这个频谱啊题目什么都不动，只把周期从加倍啊，它的基础频率欧米伽 1就从2变成1啊。那如果再加倍，变成4派，从2派再加倍变4派，欧米伽 n 就变2分之 n。好，我们重新画这两个的频谱啊。那这个实谱来啊，就把 P 变成2派的话，就是红色的；如果变成4派的话，0到4派啊，就变成黄色。那它的函数的表示其实分别在里面 T5派、T2派、T4派。好，我们针对这是叫第二题是红色的，重新做复列级数展开。那从例题6，我们就看这个东西就改变了，欧米伽 n 改变，对不对？从2n 变成 nt， 变成1n。那如果变成4派，变成2分之 nt， 啊，其他都不变。OK， 啊，这是它。那我们再把它的图画出来，会变成怎么样啊？变成这个样子。OK， 啊，这是第一题 ，P 等于派，它的频谱啊，这边最好应该用蓝色的啊。来，李新奇老师做一个小小，因为第一个 P 等于2的啊，我就刚才就画用颜色笔用错了，造成同学的造成困扰啊，不好意思。啊，这是第一题的 ，P 等于派的，它的基础频率啊，对不对？基频。那这是第二题的，红色的啊，红色的就多了什么？看到没有？红色的这边，零一定有啊，这里一定有啊，原来的一定有啊，多了1、3、5，1、2、3、4、5、6，有6项，从2、4、6啊变成1、2、3、4、5、6啊，它的叫做的均方跟它的正负的变化，第一个值变化都没有变啊，第二个会掉比较多啊。好，如果我们现在第三题再周期再加大，变成4派，哎，黄色的就出现啊，多了什么？因为我们刚才变成2分之 n 了，所以会有黄色的1/2、1/3、5/5、2/7、2/9、出现。这代表是一个重要的意义啊，什么意思呢？我周期慢慢变成无穷大，会变成这个样子。很明显，欧米伽对号欧米伽啊，哎，我们在一起啊，非常重要啊。这因为牵扯到未来我们要讲的傅里叶转换啊。欧米伽 n 减欧米伽 n 减1，我们称为德尔塔欧米伽 n 啊，会等于2派除上 P。啊，就是每一个欧米伽的什么的 interval 啊，每一个德尔塔欧米伽随着周期变大，欧米伽德尔塔欧米伽变小，这变大它就变小，也就是说我的频谱啊会越来越密啊，会越来越，
那周期变无穷大呢，那就是全部了，就变成连续的。那时候我们就称为叫傅里叶转换。周期无穷大就是没有周期的意思，所以傅里叶转换就是对什么没有周期的函数做傅里叶技术展开。简单的说就这样。好，所以我们现在就下几个重要的观察和结论 ，OK。有什么呢？连续做的例题具断点的，像比如说这个例题不管多慢也还好如果从你们求出来的系数，对吧？不是负的，是大概率，对不对？那我们如果要把傅里叶提数来做实际的应用把它称为叫做物理现象。在物理现象就是音波，老师来讲影像波、电波、电磁波、震波都是我们把它称物理波动这很重要的特色，对不对？你有了这个观念就好了m 平方 z 或者如果是实木式的函数什么叫实木式函数？那其实就是很数学了就是缩变速度比较快不管我们傅里叶提数用什么表现理论上证明我们画图的频谱也看得出来7n dn 的绝对值是这样的，在数学是看得懂吧？极限取极限的话，都会趋近于零还有更重要的老师会谈这一段最重要的是这个那怎么办呢？能做傅里叶提出的展开吗？可以说 yes 只是这时候傅里叶提出的展开，我们称为傅里叶转换他在谈这个。其实不具周期就代表什么？周期无穷大。所以如果你把这个题目比如说这一个波动现象OK， 做周期无穷大。周期无穷大，事实上，你看这波动线就一个，是不是那你会发现，你的欧米伽 n 会越来越小，第二条欧米伽会越来越小两个interval，那一直画上去，其实就是变成连续的欧米伽函数。好，助教在录音，在做这影像，它是不是连续？没有，它叫做取样比如说它事实上是照相机，每
大概1秒钟取一个，至少24个照片，所以叫24 frame per second 啊，比较动画，我们叫打电动的话是120 fps 啊，就是每秒取120个照片啊，就这样比较连续啊，这事实上就是电脑的意思。老师的声音也是这样啊，也是这样，所以我们会称为你把这个箭头画上去就是取样点啊。如果你在副业分析课程啊，他们在做 sampling， 也就是说取样的 time interval 啊，要取多少啊？它面取的越小，它的取样点越多，当然就是怎么样，越准越 smooth 啊。OK 啊，这个是很重要的啊，这不具周期啊，不具周期是什么意思？那我们的欧米伽 n 减掉欧米伽 n 减1，我们称为它叫电脑欧米伽 n 啊，两个相邻的欧米伽 n 相减啊 ，p 趋向于很大，是不是？啊，这什么意思？我们这种叫做离散频谱。傅列级数是离散的啊，就会变成连续啊，数学上我们就说 fs 变成 ft，t 代表傅里叶转换啊，这就是未来我们实施上的内容。啊，还有啊，如果是当然我们现在是用时间来讲，如果是空间也没有问题啊，就还是原来我们都叫它拉来嘛，就是原来我们所谓的特征值啊。频率，当然要叫做波数啊，角频率变成角波数啊，这些都叫做特征值，对不对？我们从特征值理论。特征函数啊，这是课本所谓的欧米伽比啊。的 n 倍数嘛，也就是说，欧米伽 n 都会等于 n 欧米伽1啊，或者 n
做课本用，应该没来掉，都是倍数啊，这很重要啊，除3。是傅立叶级数啊，所以这是傅立叶级数有益于其他generalized 的傅立叶级数最重要。把它称为特色啊，也就是说，到目前为止啊，所有从特征函数边界值问题所得出来的特征函数啊，只有傅立叶级数它的怎么样 fundamental frequency， 注意看啊，不管是拍、2拍、4拍，它的如果是拍1、2、3、4，就是1n、2n、3n 嘛，246一样，246是2n 嘛，是不是都是它的倍数？可是其他的，你用不同的边界条件、不同的奇性边界条件做展开所得的特征值，没有这个特色，这是它的特色啊，这个特色也让傅立叶级数啊，到目前为止啊，是什么啊？最重要是到目前为止储存data 最简单、最简洁的工具最简洁的工具好，有关这个离散的频谱从傅立叶级数我们带入图谱频谱图还有呢，未来我们马上要开始讲的什么傅立叶转换的过程简单的一个过程。OK， 好，我们休息一下。